哎呀，刚刚开的居然是一个拍照功能，哎呀，导致我刚刚讲的一段话，路过那个海港，很遗憾的又没有录到，哎呀，真是可惜，好不容易来这么远一趟，想留段影像吧，结果呢还居然是拍照的模式，没有没有录成。哎呀，糟糕啊！这个东西就是，哎，该你有时候就得有，该你没的时候你怎么也强求不来。哎，以前去了那么多地方，一点影像都没有留下来，现在想着给自己留点影像吧，结果呢，还弄的不是录像模式，拍照模式。结果我在那儿叨逼叨了10来分钟，结果都没录下来，糟糕透顶。刚刚就是路过了一个海湾，然后就是海边上嘛，北边的海边上有海湾，很多船啊，很多这个地方就是就是小镇里面了啊，小镇的中心就这么一两条街吧，还封路了，就这么3、4条街还封路了，然后，哎呀，刚刚真是讨厌啊，刚刚没没有录上瘾，没有，哎呀，有感觉有点不爽，哎，以后就不一定会来这么远的地方了，以后再找机会吧，再找机会专门去几个海湾地方再录一录。哎呀，烦死了，竟然没录上。你看这个小店很奇怪啊，我现在不知道你能不能看见那个火苗，有一个罩，不知道这是用气的还是用油的。这个可以取暖，也可以。我看到很多室外的棚子里面就有这样的东西，居然没录上，哎，烦死！一下打断了我的思路，本来兴致挺高的，好不容易到了这个地方海湾，录个像，结果，没录上。对，你看到那个棚子里面有那个红色的火苗没有？那个就是那个火炉可以，保暖、增温。算了，这个地方就不接了，不在这儿接了，接了晚上就回不去了。我还是在家附近接比较好一点。这条小街算不算中心？这个是这条街什么街？是Main Street吗？不是不是那个我们正对的这条街不是那个Main Street，我们横向的是Main Street。就小镇上基本上美国每个小镇呢，就是方圆10到20迈内的人都会在这个小镇上采购啊生活，再远一点的话就不行了，就不像我们这个司机到处跑，感觉任何地方都很近似的。其实如果你在这个小镇上生活的话，基本上都是以这个小镇为中心的活动吧。看样子这个人还是很多的。哎呀，因为我现在为什么要多拍一些？因为到了3、4点钟以后呢，马上这个天暗的就非常厉害，你就根本到了几点，4点、5点钟的时候，就天就快黑了，到时候就拍不到什么了。然后我就这个时候就赶紧多拍一拍。素材呢就
多多少少的无所谓，反正难得跑一回，还 OK 吧这边。我感觉这边酒吧感觉晚上要开始。今天礼拜天。哎呀呀呀呀呀！又是红绿灯了。这是一个上坡的一个地方。下礼拜几？礼拜4，感恩节了。感恩节不知道是什么情况，不让出来。哎呦，后面好像跟着辆警车哦。是警车吗？是警车位。不是警车，工程车，一辆皮卡。哎，吓一跳。这边有很多银行，银行的人呢也不一定生活在小镇，小镇上有时候，居民啊住房饱和了以后，你不一定在这附近能那个租得上房，所以很多时候呢，就很多人都会选择住在 city 里头，住在皇后区啊，或者是布鲁克林那边，然后每天打车上下班，就是如果你所在的，比如说大公司有报销的话，这个东西也无所谓。如果没有报销的话，那肯定不行。你打车从这打车回去，最少得50-60块钱，加小费的话，是不是？每天一个来回上百块钱呢。所以说，如果公司不报销的话，这笔开支也是很大的。这边的人都开始把灯打开。我从小屏上看见，感觉光线没有那么暗，但是这边的人，哎呦，基本上都把车灯给打开了。闯红灯，又拍到一个闯红灯的。我现在把视频，摄像头给调的靠左边一点。靠中间那么一点点吧。从曼哈顿开车到长岛的最东头，大概要开3个多小时，这就很累了。以前有住曼哈顿的那些有钱人，曼哈顿一套房子，然后长岛东头一套房子，一到了周末节假日啊，就去东头度个周末，度个假。然后有些就直接有些是，有坐飞机的，反正有自己开车的，坐火车的少。然后打车的也有，从曼哈顿打车打到最东头，哇，那钱花老了，最少得200-300块钱了。但是人家负担得起，都无所谓。今天还行吧，今天匆匆忙忙也拍了不少视频了，尤其是今天阴天多云，晚上就下雨了，
晚上就下雨了。下雨之后呢，下雨我也不愿拍，估计也拍不到什么景。就是明天也下雨，下雨的话我可能会拍这么1个2个吧，因为看不到外面有什么景啊，是吧？还不如不拍。这条路还是比较长的哈，这条路的树长起来了，以前这两边的树是没有的。然后感觉像那个中部的那种。我现在要到一个红绿灯看一下，现在拍了几分钟了，现在时间上看不见，眼神不太好了现在。然后又是个绿灯，红灯红灯红灯，希望有一个红灯给我。没有，那就走吧，下了坡了都。这就是深山老林子里头。如果搁中国的话，这种中国的开发的话，就肯定没有这么快了。